应该献甲禅师。温州地是主，温州地是主。少识经论，少识经论。经天台机关法门，经天台机关法门。因看微妙结晶，因看微妙结晶。发明心地，发明心地。有书地主现实相好。我主地主天职上好，以及出言暗黑处分，出言暗黑处分，人者必发思随，人者必发思随，看见风景评论，看见风景评论，各有思行。都有修行，后无我，后与无，非我结晶，莫不心中。后与非我结晶，莫不心中。唯有证明者，唯有证明者。哦，到这个平凡一般嘞，到这应该上出啦吼。啊，这个应该是咱大家对应该先说，应该是不是很陌生啦吼。伊正甲上出来底当中呢，伊迄个正道观，哦，啊伊嘛是足有名的永嘉正道观啦吼。咱上底讲的讲，伊是怎啊莫名绵绵长久去吼，啊仙来，吼，这个风风大仙吼，风风大仙啦吼，就是出于因果来说，诶，这个，哦，这个叫啊，正道观，正道观所写。所以应当来说，这个人啊，写得作者，哇，这个啊，开蒙无上奇哦，无上上迄个奇出来哦。所以呢，你这个人应该当然要会的时阵啊，这个开蒙不是要会的必要作为的之前开蒙了哦。应当显得像书，我、哦、这个应当呢啊，这个好叫做玄解禅师。叫永嘉禅师啦吼，啊嘛，伊归过一个永嘉玄觉禅师，啊这个永嘉这个玄，就讲叫做不可思议，这个玄不可思议，这个觉就是讲正觉，你不可思议的内底当中得到正觉，但是讲起来已经模糊的形状，哦，这句话应该来慢慢解释。但应当来说呢，伊是温州。第四个镜，哦，带来温州啦，吼、哦，啊，这个温州呢，伊代表的当中，可能伫迄、那个温州，应该伫迄、那个啊，伫迄个福建。